地标，也是斗六最大的精神象征，我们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指标。祝福我们大家新的一年心想事成，虎虎生风，虎年行大运。谢谢大家，谢谢，再次谢谢大家，也祝福大家虎年平安顺利，岁岁年年。谢谢。到了一款哈，是咱四年级、五年级、六年级的回忆哈，这个所以我凝聚了在地大大人啊，足济的记忆。感谢云林县政府的团队啊，感谢每位里长跟代表会所有人哈，共同争取，让斗六市的地标历史的价值的圆环光华再现。在今天啊，大家就是见证这个历史啊，见证这一刻，收尾交往哈，这是属于咱大大人的荣耀。这是属于咱斗六人最大的骄傲，也希望从这一刻开始哈，啊，可以让斗六这个城市居住在这边的每一个市民，大家都非常的有城市的欢笑，有小城的故事。新的一年，更祝福大家虎虎生风，虎年行大运！谢谢大家。斗六新年华正式启动。You